谷歌地图怎么找马来客户呢？这个方法直接忙到飞起。例如你是做电脑数码的，打开谷歌地图，可以看到地图上有很多做数码电脑的商家，上面有他们的联系电话，全部都是我们的潜在 B 端客户。如果一个一个人工去找，效率太慢了。利用谷歌地图工具，这里填写电脑关键词，这里选择要出口的国家，马来西亚，这样就能把刚刚我们在地图上看到的商家全部打包下来，然后再通过 WhatsApp 取证，把自己的产品推送给他。你要的马来客户不就来了吗？